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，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在这个特殊时期，咳嗽几乎每个人都在面对的事情，甚至有些人反映肺都要咳出来了。咳嗽问题其实是肺部问题，想要从根本上解决痰多咳嗽的问题，就要润肺、清肺热，保护肺部健康，才能够从根本上解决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清肺润肺的食疗方法，是一位老中医推荐的，效果特别好，可以帮助我们排出肺部里面的痰液，解决痰多咳嗽的问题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的。很多人吃了它都是竖起大拇指，说吃了很多药，打了很多针都不见效，吃它一次就让我们的肺部干净，咳嗽停止啦。我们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它是一味中药材，主要的特点就是性凉、味甘，有点偏甜，含有丰富的葡萄糖、果糖以及多种维生素，用途是非常广泛的，在国内外市场都有很高的声誉。罗汉果它对于止咳化痰有一定的作用，而且还有很好的清热润肺的作用，用于治疗肺部热滞的咳嗽有痰，效果都非常的好，还可以有效的治疗急性支气管炎、扁桃体炎，在临床上可以用于缓解肺热、燥咳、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等症状。如果存在肺热咳嗽的情况，可以用它来泡水喝，有利于病情的恢复，还可以有效的化痰止咳。如果存在咳嗽而且很多痰，喉咙、肺里全是痰的话，都可以用它来泡水喝，可以很快的改善这些症状。另外，罗汉果还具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具有促进胃肠蠕动的作用，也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。如果我们在便秘的情况下，可以用它来泡水，能够促进胃肠蠕动，也可以促进大便快速排出，在一定程度上能够预防便秘的发生。罗汉果我们用清水把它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再把它剪开，再掰成小块就可以啦，这样它的营养物质更容易释放出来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几个新鲜的小金桔。金桔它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其中富含维生素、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、膳食纤维、钙、磷、铁、胡萝卜素等营养成分。金桔具有很好的理气、化痰、润肺、清肠的功效。适量的食用，它可以补充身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，还可以促进胃肠蠕动，有助于提高身体免疫力，对肺部它是有非常多的好处的。金桔性质温和，能够滋阴润肺，而且它含有的酚类物质维生素 C 则能够消除杀菌，清理身体内的病毒。它对人类的肺燥、咳嗽以及痰多、气管炎和肺炎引起的咳嗽、气喘都有很好的预防和治疗作用。另外，金桔中还富含维生素 P、维生素 C 以及金桔苷等成分，它可以强化人体内的血管弹性，能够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含量，可以帮助维持血管通畅，防止动脉硬化。因此，金桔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能够保护心血管。金桔我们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切开，切成像这样的小块就可以啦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小半根的白萝卜，先把皮去除干净，然后切成小块。白萝卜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它是一种很常见的蔬菜，性质偏寒凉，能够辅助滋阴润肺，缓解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白萝卜中富含维生素 C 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能够减少自由基的产生，降低肺癌的发生风险，还可以改善呼吸道疾病。
白萝卜中的挥发油和芥子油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促进呼吸，改善支气管炎和哮喘和呼吸道疾病等症状。白萝卜中富含维生素 C 和胡萝卜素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能够预防呼吸道感染，预防便秘和肠癌等疾病。如果感冒、咳嗽、得了肺炎、支气管炎，可以用白萝卜加冰糖煮水喝。萝卜中的挥发油能够促进呼吸道排痰，有助于改善肺部状况，对肺部有一定的好处，起到润肺止咳。如果存在咳嗽、咳痰、声音嘶哑、失声等情况，也可以生嚼白萝卜。可以选择用白萝卜煮水喝，从而可以起到缓解的作用。把萝卜切成像这样的小块就可以了。接着准备1小块的生姜。生姜具有清热、解毒、祛痰、止咳、温肺、化痰的作用，因为生姜中含有姜纳素和姜黄素等，具有较强的抗氧化和抗炎作用，可以有效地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减轻炎症反应，有保护肺部的健康。生姜中的挥发油成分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能够促进痰液排出，有助于缓解咳嗽和咳痰的症状，能够起到温肺化痰。因为生姜味辛性温，它可以温暖肺脏，促进气血循环，有助于化解痰液，缓解肺部不适的感觉。生姜我们不需要去皮，切成姜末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清水的量可以多加一些，大约1000毫升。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20分钟的时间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20分钟后，我们这道润肺汤就煮好啦。加入了罗汉果，喝起来是甜的，所以不需要任何调味品。装入碗中，趁热饮用，效果会更好。具有很好的润肺、止咳、化痰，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无痰，或者是痰中带血以及咳喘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尤其在这寒冷的季节，我们可以经常煮来喝，因为这个季节特别容易感冒，一感冒就容易咳嗽。我们经常煮来喝，还可以预防感冒的发生。这道汤不仅可以润肺、止咳、化痰，还可以预防感冒。对于老人、孩子经常喝，效果是特别好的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